Hello，我亲爱的观众老们，大家上午好、中午好、下午好、晚上好。最近呢，我发现了一家一个人也可以去吃，而且非常好吃的寿喜烧，就藏在这座大楼的最深处。我靠，牛批！好像这一栋楼都是吃的。咱们呢吃的就是这一家寿喜烧北斗。哎，人怎么这么多啊？还得写名字排队，这得到猴年马月去啊。不过这个店嘛，小姐姐还是挺多的，大概占了7、8成左右。我是真的等了半个多小时。而且还安排了4人座位，怪不好意思的。他家的寿喜烧套餐只限中午有，上午11点半到下午3点之间，大份的含税也才1430，还挺划算，直接下单，喝口冰水。先给上了米饭、味噌汤和生鸡蛋。哎，这个味噌汤看着还是很不错的。既然肉还没来，咱们就先来漱漱口。哈嗨，我的单身狗寿喜烧来了，这个肉质你们说是不是看着就很爽？旁边还有砂糖和特制的酱汁，煮2、3分钟之后，就像我这样全到锅里面，再一起蒸煮一下，这个香味嗖一下就出来了。它牛肉的话给的还是可以的，大概有个6、7片左右。下面铺的是洋葱，旁边还有寿喜烧必吃的豆腐和大葱，真的可以说是麻雀虽小，但是五脏俱全。这个颜值嘛，满分。整体下来大概煮个6分钟左右就可以了，因为是牛肉嘛，所以说很容易就煮熟了。再加上这个酱汁入味，真的是太香了。它飘出来的热气全是酱汁的香味，我操，拍着口水流出来了。吃的时候建议开小火，不然就会煮糊。而且这个肉是真的挺嫩的，不带任何腥味，肥瘦比例也很合适，还算是对得起它这个价位。就这米饭简直是无敌爆爽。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日式寿喜烧的正常吃法，其实也就是把它蘸鸡蛋。对，没错，蘸这种生的无菌蛋吃，据说这样吃是为了让它不是那么烫。第二呢，就是解它的油腻。我其实一开始吃这个也是拒绝的，但是呢，裹上这个蛋液之后就越吃越上头。其实这种寿喜烧里面豆腐也是一绝，因为放了砂糖是带甜味的，这个特制寿喜烧酱汁也是咸甜咸香味的，所以说一番蒸煮之后，这个整个豆腐全都入味了。一口下去，豆腐里面爆出来的汁水全是那种酱香味汁水，是真的爽，就是那种咸甜又好像加了一点蚝油以及鲜酱油的那种味道。如果大家以后单点的话，可以多加几份豆腐，不好吃直接过来打我。我的推荐呢，还是洋葱裹着这个肉一起吃，配上洋葱的鲜味，简直欲罢不能。它这种寿喜锅总体来说还是属于偏铁板方面的，我开的小火，下面的铁板一直在煎煮，所以它这个香味就源源不断的通过这个空气传播开来。我真的在排队的时候口水都快流下来了，真的好久都没吃过这么好吃的寿喜烧了。那接下来大家就边听着滋啦滋啦的声音，边看我吃一吃。嘿嘿，我猜你们口水都流出来了，是不是哇？如果半夜刷到我的视频，那将是你们的福气，不用谢谢我。顺带一提，在寿喜烧锅里面还有一种长条的，就类似于粉条的东西，它那个可不是粉条哟，其实就是魔芋，只是把它弄成粉条状了。而且这个玩意儿是真的好吃，而且非常入味，就着酱汁下米饭，简直螺旋升天。而且他家米饭可以无限续，也就意味着你单凭这个酱汁都可以吃好几碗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来给年轻的老板上课，你们多搞一点。今天吃的寿喜烧其实就是日式火锅的迷你版。日本的火锅跟咱们国内不一样，它的代表有像这种寿喜烧，还有里面放肥肠的、放鸡肉的，乃至于放猪肉的，什么都有。总体来说味道是不辣，但是也不是非常清淡，因为它的口味是咸甜的，所以说吃不了辣的朋友们一定要来试一试。当然也不一定是这一家，只要是寿喜烧都可以。最后这个鸡蛋其实可以倒到锅里面煮成煎蛋的，但我吃了4碗米饭，实在是吃不下了。